我永远记得第一次和你相见时，你的身影一直深深刻在我脑海中，久久不能消散。感谢上天能够把你带进我的生命当中，让我们在这个世界中能够相见、相知、相爱，并相守一生。To my lovely Jenny， 当你打开这张卡片的时候，我猜想你正坐在梳妆台前，脑中构画属于我们两个人最重要的一天。虽然我没有什么坚定的信仰，但是此时此刻，我真的好想感谢老天，把你带入了我的生命当中。你仿佛一束束柔和的阳光，照进置身黑暗当中的我，带给我无限的温暖。感谢你走进了我的生命，如天使一般，带来无数的欢乐、兴奋、感动、满足和自豪。My life is yours. My hope is in you only. And my heart you hold. 老婆，不管前面的道路有多艰难，我只愿拥有最忠诚的祝福。再多的付出我都不在乎，只要你我坚持不认输。爱一个人幸福，爱一个爱我的人更是如此。遇见你，爱上你，是我一生最幸福最快乐的事。一直很庆幸能在正确的时间遇见正确的你，感谢上天能让我们在最美好的时光里相遇。你就像一道阳光，出现在了我充满阴霾的世界里，给我最灿烂的阳光，最炙热的温暖。你不会知道我是多么的庆幸，感恩你能出现在我的生命里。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愿意用一切交换与你相遇。能够做你的老婆，我真的很开心，这会是我这辈子最幸福的选择。我最亲爱的老公，谢谢你包容我的小任性、我的坏脾气、我的情绪化、我的没有安全感。我很确定你就是我一直在等的那个人，谢谢你来到我的生命中，我爱你。爱你的陈太太。我因为有了你而幸福，我经常会幻想三十年后的我们会是什么样的模样，可能是你牵着我的手带上孩子一起去户外欣赏迷人的风光，亦或是我们一起坐在庭院欣赏月亮和星星。当流星在空中掠过，我会许下心愿，给我们一生一世的爱护与幸福。好赞。Eddy, you may kiss your gorgeous bride. 和你在一起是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一件事。有了你，我才有了一份牵挂。有了你，我的生活更加充实。有了你，才使我的内心有了依靠。如果把我们的人生比作漫漫的征途，你和我便是那两个手牵手的徒步人，那两个跌倒了我们能够相互扶持，走错了路我们能够互相鼓励，寻找正确的方向，直到幸福的终点。